辛奇，你愿意娶我吗？我愿意。站好，站好，站好！你站在这儿，等一下啊，你默数五个数，就可以把眼睛睁开了，知道吗？好。记住了啊，五个数啊。好。五。四三二一，我摘喽。辛奇，我知道你的身体其实出了一点小问题，你要去国外也不是因为工作的事情，而是你要去做手术，对吧？你不肯告诉我是因为你怕我担心，但是你傻不傻呀？我肯定会担心呀。不过呢，我是相信你的，你答应过我跟全全会一直陪着我们，你一直都是说到做到的，对不对？你跟我说你觉得有些事情 timing 不太对，我之前也是这么认为的，但是呢，我现在觉得管他什么 timing 不 timing 根本就不重要，因为无论是五年前还是现在，我想嫁的人都只有你一个。辛奇，如果说你的想法跟我一样的话，那么请你向后转吧。那个问题你不肯问出口的话，那就由我来。闵慧，我明白你怕你这一次去国外做手术你回不来，你不愿意耽误我，但是辛奇，我的人生不是应该由我自己决定吗？我不知道将来会发生什么，但我知道现在这一刻，我想要共度余生的人是你。我们已经浪费了太多的时间了。现在的我呢，只想珍惜跟你在一起的每一秒钟。辛奇，你愿意娶我吗？我愿意。相信我，等我回来，我一定健健康康的替你戴上这枚戒指。你一定要记住你的誓言，我等你。
这小子，渣男后肯定比我还帅，到时候不知道迷倒多少小姑娘。还是因为我的基因遗传的好。那也有我的功劳好不好？你看这鼻子，看我，跟我小时候一模一样。他眼睛像我，眼睛心灵的窗户，懂吧？那脑袋像我，继承了我的聪明才智。你那哪算聪明才智，你顶多算狡猾，我这才是高智商研发人员，懂吗？好了好了，我是永远陪我手机音的组合行不行？我大人了还真真说什么呢？不过我现在真的后悔了，我应该在你回来的时候就牢牢地把你抓住。现在也不晚，我答应过你，我一定会健健康康地回来。我要亲手帮你戴上婚戒，和你一起陪着他长大，一起慢慢变老。我等你，别让我等太久。不会了，我也舍不得。新奇，新奇，醒了。新奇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已经在去机场的路上了。为什么呀？不是说好了我跟全全送你吗？我怕你们来送我，我就不舍得走了。太遥远了，却记得你呀。你要是舍不得的话，你早点回来就行了呀。知道了，我说过的话什么时候不算话？新奇，我很爱你。我也爱你。和全全好好的等我回来，好吗？嗯，放心吧，我们会等你的，你一路平安。竟然没发现过，慢慢察觉心打开了，清醒无深埋的痛慢慢被愈合。